国内疫情仍在2万多例徘徊，17号新增本土24,196例，个案数仅新北市破4000例，较上周日下降12.7%。新增死亡73例，其中一名30多岁男性有神经肌肉疾病，未打过疫苗。7月7号发烧，但当天就死亡，死因是心肺衰竭和新冠确诊。种种症新增156例，其中一名9个月大男婴。7月11号出现呼吸喘、呕吐，隔天 PCR 阳性，甚至有嘴唇发紫、喘鸣声、胸凹等现象。细支气管炎个案，那插管收治加护病房。而看看近一周本土均为持2万多例，未明显降温，境外病毒又闯入社区。医师沈振南分析，人流指数已回升到3月下旬爆发 BA.2的水准13%，因此现在所有民众都需注意，极有可能感染 BA.4或 BA.5。他预估9月若疫情上升，绝对是变异株引起，而 BA.4、 BA.5传染力高，若每日新增上万例确诊案，恐增加2000人死亡。预估11月累积死亡人数将会超过万例，而重复感染未来可能变成常态。胸腔科医师苏一峰直呼，值班有 BA.5 接触者裁剪，大家加油，千万不要迷信无敌信心。他就是又来验又阳性啊，越强调越保证无敌信心，可能就让民众的防疫的态度会松懈。 也有医师认为，目前国内应启动社区监测。医务人员他在确诊之后其实还是会医院去要求验 PCR。我觉得是不用浪费医疗人员的 PCR 的检体，它会是个很好的社区的指标。不止一位专家认为 ，BA.5 恐在社区有黑数，正悄悄蔓延，呼吁康复者仍要维持防疫措施，避免重复感染。记者张正明、杨翔于台北采访报道。